欢迎来到好合顾问的小编相谈室，我是小编悠悠，我是諮商心理师朱世新。我们今天要延续上个礼拜的内容，上一次的内容，对，就是在讲那个。我看衣服可以知道同一天录的。我就喜欢你这样子拆别人台的样子啊。好，那反正就是呢，大家也知道我们在讲这个关于帆船理论。帆船理论。对，上一次讲了关于船体，对，也就是从最底下的安全感，到中间的连结，再往上是自尊，这三个是我们人最基本的需要满足的。如果你匮乏的话，你会不断的想要。然后就可能在成长过程当中没有被满足，长大了你有能力之后，你做的事情可能都会为了要满足船体的部分。对，所以如果只是为了满足船体的话，你就会那种举足不前的嘛，很多事情就没有办法往前走，然后甚至于你对人生的目标都不是很清楚。为什么呢？这是今天要讲的第二段，因为除了船体之外，上面有什么？船帆。谢谢我们家的悠悠哈 ，OK 啊，船帆是一个方向，就是它可以让你这艘船要往哪一个方向去，很重要的工具嘛，对，所以它其实代表叫做什么？它代表着你在成长，你的存在，包括哪几个部分呢？也是3个部分 ，OK， 第一个部分叫做探索，很有意思哦，就是你要好奇。在那个金字塔里头没有这个东西，对啊，没有好奇，没有创造力。可是考夫曼呢，他把这个整理出来，就是其实在人的一生当中，从人本的观念，因为人的一生经验感受很重要，你有不同的经验，不同的感觉，才丰富了你的生命嘛。那这个部分呢，跟你有没有好奇心，你有没有创造力就有关系了。哦，你会不会想要知道这些东西？对，所以华人教育好像比较不鼓励这个部分哈。他不鼓励你表现出你的好奇。对，就是囡仔人有耳无嘴啊。你讲到这个，我就想到一个例子，什么例子呢？当你的船体是很稳固的时候，是你的探索就会做得很好。所以你看，当一个小孩子，如果他觉得他周遭的环境是安全的时候，他就会开始想去到处爬来爬去啊，摸来摸去。对。然后在学校里面比较容易有一些小状况的小朋友，其实创造力都很高。对，因为他想试试看，他想冒险一下。他希望能够不按照常规来玩一玩，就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做？我们不能怎么样试试看吗？这种感觉。对，所以如果正在看影片的朋友，你家的小孩是那种就是很爱问为什么啦，然后经常就是不按牌理出牌啊，我觉得你应该很开心。通常大人会觉得很烦。对，我就是对，他就是这样过来的。你怎么都不听话嘞？你怎么不知道？人家叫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嘛，对不对？你那人有耳无嘴啊，你干嘛那么爱问啊？类似这种东西。为什么一定要知道为什么呢？对，这蛮绕口的。对，好，那这个是探索的船帆的最下面的。对，然后再过来很有意思，叫做爱。这个爱跟刚刚就之前船体提的那个船体的连结，跟人之间的连结不太一样。是船体那个连结呢，是你需要爱，是别人给你。我需要被爱。对，我需要被爱。可是在这个船帆的爱，是你愿意给予。我爱人。对，你愿意给予，你知道你自己喜欢什么，然后你为什么喜欢。对，譬如说，很多爸妈都会要求小孩要学乐器嘛，对不对？请问你们要孩子学那个乐器的目的是干嘛？以你所知道的。以我所知道吗？就好像可以增加一些气质啊。然后就是什么，我不知道，我又没有学过乐器，奇怪。对，我没有要他们学，没有要他们学过什么乐器。很多爸妈要小孩学乐器的目的是过年的时候可以表演一下。对啊，我确实遇过，就是那种小朋友会乐器，然后可能我在跟那个小朋友对话，说啊你是什么乐器啊，干嘛的？我觉得他很厉害，然后他也很骄傲。那这时候爸妈就会出现，就是
更骄傲的那种。你看我的小朋友，所以孩子学乐器的目的是为了满足爸妈。哦，可是如果说在这个传凡的那个爱里头，是他玩乐器是因为他喜欢，他不是因为别人的压力、别人的需要，或者是我想当一个什么乐手啊、音乐家，有一个这样子的目标，只是我就是喜欢啊，他发自内心的想要去做这件事情。对，是从里头到外面的。所以这个爱它是一个主动性的，跟那个就是团体的那个连结是不太相同的。了解。那在网上叫做目标，这个目标比较是有点类似，比如说，因为当你能够在一个很安全的团体的状态里头呢，你拥有了探索，你也知道心里爱什么，你就会晓得你有怎样的目标，你想要达到什么样的成就，对，你想要做什么了，对啊，就像我自己很清楚晓得，助人是我很重要的目标，对。但是很多人都不晓得到底他活着是干嘛。那好像有些时候就是小朋友在小时候会说我要当医生，我要当老师，我要当太空人，我要当总统，对之类的。然后在长大的过程当中，就是会慢慢的去改变说他想要当什么，甚至有些人会开始不知道自己想要当什么。对，因为有可能是他的探索不够，然后他不清楚知道自己爱什么。所以他没有办法去定下目标，那也有可能他从小就一直被清楚的定目标。你就是要，对，你就是要做什么，你就要做什么，你就要做什么，所以反而使得他的其他的需求没有被满足了，因此他的那个船帆就落下来了。好有画面。对啊，就只是一艘船在那晃来晃去，然后在海上漂流，甚至可能有些时候它也没有那个码头可以停靠，这样。对，就变得很虚无。飘渺。对，一定要接下来的。是，没有方向跟目标了，尤其是在那个船帆的那个目标上面，其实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意义，就是我做这件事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有这个使命感。我不是为了因为我什么东西匮乏，我不是为了要赚钱，我不是为了要得到别人的称赞，对，就像我们拍这个影片，对，我们就是想要讲，我们希望能够分享一些比较合适健康的概念，给看到影片的朋友，我们并没有。当然啦，如果可以是更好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并不会把这个所谓的获利这件事情摆到前面。也许我们应该把获利摆在前面吧。我是希望可以摆到前面。好 ，OK。但是对我来讲，我觉得那个使命感很重要。我懂，我理解，就是这种，因为想做，我们才有办法持续的一直做下来。对，如果我们从一开始就是为了要获利的话，那其实我们选的题材跟我们做的方式。对，我们那个计算成本的状况的分析，可能就完全都不相同。对，就被涨，赚不了钱。对。如果看到这个影片的朋友们呢，就觉得说我们在讲的东西，确实让你有不一样的想法，确实让你觉得说，好像身心灵可以比较健康一些的话，就是欢迎大家分享给更多人知道。当然，就是能够让我们除了使命感之外，还有更多的。income， 回馈啦好，那关于就是这个船帆的部分，刚刚讲到探索，然后爱，然后目标，对，就是还有哪些要特别强调的部分，对，因为船体感觉就是很具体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你要吃饱喝足啊，睡好，物理性的一些东西，对。只是心理部分好像是比较没有办法那么清楚，但是事实上身心整合嘛，可以很清楚具体。然后你需要被关心，这也是可以很具体的。确实。你希望能够有自我肯定的自信度要提高，也可以是很具体的，对不对？一层一层这样上去。但是探索，就是到了船帆部分的话，变得会有一点抽象了。对。因为没有任何方向啊，就是你想要探索什么，都可以啊。有点像是我今天船体盖好了，对，丢到海里了，对，
但我不知道我要航到什么地方去的那种感觉。对对对。哎，航向什么地方其实是船帆这边决定。对对对。哎，但是我这个舵手又要开始去想说，我要怎么去控制这个船帆的移动，这样子。对，所以从船帆的基础来讲，就是探索嘛，对不对？那其实对小朋友探索可能可以很清楚，就是他要去玩什么、摸什么。小朋友不知道的东西很多。对，他可以很多方向可以去，但是对大人来讲，会有点难。所以简单的探索呢，有2个东西，一个叫做社交。对，一个社交。如果说船体的连接是你跟你的家人、你跟你的爱人，这个部分的话，那探索这个部分的话呢，就是你譬如说你去旅游的时候，跟当地的人的互动。对，因为你要有一些好奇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对于你不熟悉的人、不熟悉的环境，你可以有一些多一点的互动，这就社交的探索。了解。对，坐计程车的时候跟计程车司机聊天，其实也是蛮有趣的一件事情。我跟朋友出去玩的时候啊，就我们也会到台湾的各个地方去玩，然后我到那里的时候，我就很喜欢跟那里的人聊天，因为他们就会开始说，你们哪里来？你们台北来这，那我跟你们说哦，那叭就开始介绍当地的各种东西，这就会比我们自己在那边晃来晃去，还能了解到更多内容这样。而且因为你好奇，他们更愿意讲。对，因为我的朋友就是会不太敢跟陌生人这样子，对他们觉得很消耗能量。但我会觉得可以知道这些东西，很开心哎。是啊。尤其因为你愿意知道，他们就愿意讲，对不对？但是蛮多人是会有一点害怕，因为我觉得这是华人教育吧，就是你对陌生人要怎么样敬而远之。要保持距离，以示安全对，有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嘛。所以事实上，其实这样子的一个习惯，对于探索这个部分是不太好的。OK， 一个是社交探索嘛，那另外一个叫做冒险。那这冒险不是说要去做很危险高空弹跳，泛舟，在水里面冲来冲去。你每次去麦当劳都点这个麦香鱼，偶尔也吃一下麦香鸡嘛。做一点不一样的事情。对，就是你不要老是吃一样的东西啊，这也就是冒险啊。对啊，这就跟4C 的 challenge 对，就是改变。对，有去就是尝试一些不同的选择。是，就也是探索不一样的状态跟环境嘛。对。那因为你保持了好奇，然后你做这件事你会很开心，然后你才会有爱有喜欢这样子的东西嘛。甚至你也可以知道你喜欢什么，不喜欢什么。你做了之后，你知道说，其实不喜欢，那也是一件好事，你知道的一件事情。对。你下次遇到一样东西，你就可以很明确的说，不要。所以幼田老师对孩子的教育很好，怎么说呢？这个小朋友总是会偏食，总是会有些东西不吃，可是幼田老师呢，都会告诉孩子，就是你至少吃一口啦。对，吃一口，试试看。对，试试看。你真的不喜欢就不要吃了嘛，对不对？不，你没有吃，你怎么知道你不喜欢呢？对啊。我真的不喜欢吃奇异果。你不喜欢吃奇异果？我不喜欢吃奇异果。我今天第一次知道对，因为我只知道那个香菜啦、芹菜特别是芹菜。没有芹菜是你大女儿。是吗？对，芹菜是你大女儿。你不吃芋头？不吃芋头，不是，对，就是，因为我为什么会特别说奇异果？是因为我的先生他不相信我真的不喜欢吃奇异果，就他为什么要不相信？他就觉得奇异果很好吃嘛，然后我就跟他说我真的不喜欢吃，他说你就试一次看看，我就说我试过了，我不喜欢吃，你就试一次看看嘛。然后呢，你把奇异果放在他脸上，然后我真的吃完1颗奇异果，然后说我吃了，不要再逼我吃了，这样。他就没有再对，他就知道，因为我这边吃边不喜欢这样。是，至少试过嘛。冒险，其实冒险就是一个 try。
对，但是 try and error 总是会学习啊。对啊，对啊，就是喜欢跟不喜欢嘛。对，冒险之后你知道了，你知道你爱或不爱。对对对，你喜欢，你不喜欢，嗯，然后你越对自己也很了解了，是你就清楚知道自己的使命是什么。就会找到自己的目标。对对对，它也有点像是 step by step 的，就是步骤的感觉。对对，一个完成了之后，就会知道，就可以接续下一个。我蛮喜欢这个帆船模型、模式的一个状态，就是因为它是分成两个，是一个是安全的，一个是让你学习成长的。哦，对不对？它不是一个，它没，就是你今天你只是为了安全，你一辈子就是追求安全，然后你就待在一个地方，也可以，也没关系，也 OK，对你不是你非要到这个所谓的存在这一块，就是船帆这一块，你才能够活得好。可是如果你能够到船帆这一块的时候呢，你可能会更清楚什么是幸福。对，就是如果你真的觉得说你的心力只有办法把这个船体照顾好，那就好好的把船体照顾好。对，不要在船体都还有一些状况的时候就说，哦，我要找到我的使命感。对，用上面来救下面。对，我要什么？我要助人，我要造福这个社会，但你可能连自己都没有照顾好。对。就是我们也很常提到的说，你要先照顾好自己，才能照顾好别人嘛。对对，这是第一个我喜欢这样子一个模式的原因。第二个原因就是因为他在追求存在的那个船帆，一开始叫做探索。然后我很喜欢跟我的学生谈创造力这件事情，因为我觉得创造力本来是人的天分嘛，对不对？你出生其实孩子就是创造力很高的啊，你给一个小孩子一张纸，他可能就可以玩半天，玩得很开心了，不一定非要是怎样的玩具不可。可是在这个成长的过程当中，这个部分就扼杀掉了。对，不准孩子想东想西啊，然后会告诉小孩，你就好好念书啊。好好念书，你就会有好的工作啊！你有好的工作，才有好的收入啊！你有好的收入，才可以干嘛？才能够好好玩啊！我之前看到一个小朋友，就是网络上的流传的照片，就是小朋友写说他好好念书跟不好好念书会怎么样？然后就是好好念书，然后就是可能就是考上好的学校，进到好的公司，干嘛的？那如果没有考上好的学校呢？没有进好的，但是每一个最后面都是死掉，然后就说。反正都会死掉，那好像没有关系。是，基本上有没有好好念书跟有没有存在感是没有关系的。对不对？对，很多人一辈子念得很好，书念得很好，成绩很高，可是他为什么存在这个世界上，他其实并不清楚。对。讲到小朋友创造力，还有就是有一个妹妹，干妹妹嘛。他现在就是6岁啊，很厉害，他非常有创造力。其实跟他玩真的蛮累的，因为我也必须要有创造力才行，才追得上。对，不然我跟不上他的角度。就是我可以说，我跟他的游戏，我们已经去过了外太空，我们去过丛林，我们去过海底，我们去过菲律宾，就是我去过各式各样的地方，但其实我们就是待在那个小小的房间里面，但我们已经去过这么多地方了，所以他的生活非常的丰富。对，然后就是可以就是上山下海，是，对，然后他会用现有的东西做出任何就是创造力。对啊，然后就是他超厉害，真是捡了一个垃圾就跟我说这个是宝石，然后我就会说好。所以你的干妹妹基本上她在一个很稳定的环境里头，所以她能够很自由自在探索。对，所以她自我实现，达到她人生的使命感，找到自己的使命感，然后觉得幸福快乐的年龄跟机会都年龄会比她的同才轻，机会比她的同才更大。对，这也是她的妈妈比较担心的事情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会担心说，就是这样子的小孩在所谓现代的环境里面，他会特别的突出，他甚至有可能会看起来有点白目，因为他可能在探索的过程当中，可能就会，就是他就觉得可能有些事情好好讲就好啦，你为什么一定要就是为什么一定要去跟老师告状啊？或者是我们明明怎么样处理就好啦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啊？什么之类的。
这个是他的这个部妈妈比较分呢，担心我觉得我就要跟他妈妈讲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是，你觉得你小孩这样子做是好的，就是好的。你有这个担心，就是因为你有可能觉得这样做是不好的。所以反而有另外一种错误的暗示给孩子。这有点像什么？我很喜欢在脸书上面分享你们，但是你们会觉得很高兴，因为你们知道我分享是因为我很骄傲。对啊，我们就是会半夜聊天，然后传照片进群组，然后我们3个里面，我妈明天一定会发脸书，就真的发了，是不是？因为我很骄傲啊，我很得意啊，所以他们对于我在一些社群媒体上面发表他们的状况，他们不会觉得怎么样。可是有的孩子会很介意父母在朋友或者交友圈里头去讲他们。就可能爸爸妈妈在给予那种说我对你感到很骄傲的同时，但也告诉小孩子说不能骄傲，或者是不要这么突出。对，就是孩子收到大人给他的一个负面的暗示，所以对于这个行为就不喜欢。对，那这样就是在传反理论的反传理论的状态底下，其他还是多少会影响到。对，这个可能下面的主体，因为可能他们在环境里头跟人的连结，他们其实也没有什么安全感，然后充满了焦虑了嘛。所以这个是偏下面的部分。了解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讲到了关于反传理论的传反的部分，反传理论的传反。好，对，所以就是当你下面传体都已经满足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往上，可以去探索，去社交，可以有比较好的探索比较好的探索。对，但是如果说你只把焦点都摆在这个主体的话，也没有关系啦。OK 的，我觉得也是 OK 啦，因为我觉得每个人都可以选择自己生活的方式。所以大家就是我今天整个都再整理一次好了。传体的最下面是安全感，身心灵的需求。安全感上来之后呢，是连结，是你可能需要被爱，你需要被别人爱的这个需求。关心注意。好，然后再往上是自尊，你需要可以就是满足你的自信。有对自己比较高的自信，然后自我肯定。那这个人的传体就会比较稳定，然后是健康的。如果你这样子，你就觉得很舒服了，也没有问题。就是有些人就想要再多探索一些事情，我们就往上到传反的地方，进到这个探索，对事情感到好奇，对周遭事物感到好奇，对人感到好奇，这样。所以探索会有两种方式，一个是社交，对人的，社交对人呢，还有环境嘛，对环境的，然后另外一个是冒险，就跟我们的4C 的 challenge 一样，是做一点不同的选择，然后尝试一些不一样的东西。没有要你去高空弹跳。如果你想的话也是可以啦。对，毕竟可能你平常不会嘛，就这时候去跳一下这样子，你就会知道我真的不喜欢高空弹跳。我还是不要坐云霄飞车。所以探索的重点在于说，你就会知道你喜欢什么，不喜欢什么。你了解自己心里真的想做的东西之后，就往上是爱，你就会知道你喜欢谁，你想做什么事，你的心之所向在哪里。最后你就会再往上找到你的使命感、你的目标、你的船要开到哪个方向。他就会清楚你的存在的价值跟意义。没有问题。那以上这个是我们今天的影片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，大家可以就是学到新的东西，耶！看完之后记得按赞、留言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拜拜。拜拜。